迄翁若乖吼，就食肉；啊，若无听话吼，就食拍。皇帝猫欠看有的时阵对哇，是讲你敢有钱人润我？你最近桃花旺哦，像查某人，听讲查某人桃花旺哦，人就变旺，会叫查某人煽动哦。啊，这吼风水上的啊，哈，我讲了，认识。